初夏绝句，宋·陆游。纷纷红紫已成尘，布谷声中下令心。家路桑麻行不尽，始知身世太平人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春天开放繁茂的百花都已凋谢化作尘土，在布谷鸟啼叫的声中，夏天已经来到。路两边桑麻葱茏绵延不绝，才知道我原来是在太平之世。